9块9给你们发走，这么大的50片，一包50片450克，全部每一包豆干咱们都是抽真空保鲜给你们发货，还送的有辣椒面的哈，只要买了豆干，咱们通通给你们送的有辣椒面，拍1包豆干给你们送1包辣椒面，拍2包豆干给你们送2包辣椒面。刷火锅的话，直接放进去煮，不用油炸啊，懒得麻烦，直接把火锅做好了之后，豆干丢到锅里面去煮一下，煮出来，它会这样子，又泡又嫩，会吸满火锅的汤汁，不用炸，直接煮哈。不臭哈，怎么不臭？臭的话有点发酵了。我们豆干是新鲜的，新鲜豆干新鲜给你们发货哈。拿到手里面的话，它吃起来软糯香甜，Q弹弹，有嚼劲有韧性的哈。你们拿到手不用洗不用泡，直接油炸、火烤、油煎都可以。如果是油炸的话，记得多放一点油加点土豆一起炸，炸出来的话软点嫩一点，随便炸一下哈。手持豆干要想炸的软点嫩一点的话，就随便炸一下，只要看到豆干它的两面全部都这样子，两面全部都是冒点小气泡小风的，就可以出锅了哈。现在是4厘米的哈，我现在锅里面炸的豆干是4厘米的。你们想要大片的买5厘米，买7厘米，买1包5厘米的话送2包辣椒面，买1包7厘米送2包辣椒面哈。1包5厘米有50片，1包7厘米只有20片，但是呢都送2包辣椒面，重量它跟1包5厘米等于2包4厘米的重量哈。它就是大一点，满嘴一点，过瘾一点的哈。咱们喜欢吃的过瘾，大口的吃，买大片的豆干过瘾，全部都是今天发。你们今天现在买的，咱们今天下午全部发哈，咱们今天全部给你们发。刚进去你们买单去试一下嘛，好，买单去试一下。我跟你们说，豆干我们都是要吃贵州大方的哈，大方咱们要吃6笼，要吃我们6笼豆干才是正宗的地道的这个传统的手工豆干，你们就放进去买，买了之后点关注哈，买了之后你们点个关注，你们一定会来再找我回购，因为冬天我们豆干要卖爆单，无论哪一家豆干厂都会爆单，所以的话你们就直接多买一点哈。从在哪里生产的？大方生产哈，手持豆干是贵州毕节大方县6龙镇生产的，发货地址也是在大方6龙发货。但是呢，你们看不到6龙镇发货的，你们看到它是在大方县发货，因为我们是用货车拖到大方县的物流公司去，在大方县的物流公司录入快递信息，所以你们看到的豆干它是在大方发货，其实它是从6龙拖到大方，我们是正宗地道的大方6龙手持豆干，就放心去买哈，拿回家去炸来吃，烤来吃，煮火锅来吃，把它切丝炒来吃都非常的好吃。实在吃完咱们就直接冰箱冷藏，保质期1个星期哈。这个手持豆干它之所以好吃，因为它的原材料是用高山小黄豆，贵州的高山小黄豆，加上贵州的酸汤，还有传统工艺一起做的，所以这个豆干它能够做到吃在嘴巴里面有嚼劲有韧性的同时，它一点都不柴，是软的哈，又软，但是呢又不会容易碎，Q弹弹，软糯香甜，特别的好吃。拿回家去直接油炸火烤，煮火锅切丝炒来吃都非常好吃哈。对，买1单也送辣椒面哈，你们哪怕只买1单9块9的，也给你们送1包辣椒面哈。只要买了豆干9块9也给你们送辣椒面，而且也是给你们包邮送到家，西瓜太阳这些全部都有的。9块9就是这么大1包豆干，再配上1包辣椒面，到手一共是2件，特别的好吃哈。拍1件发2件，拍2件发4件。如果你们拍200片，拍4包豆干，给你们发9件，多送1包辣椒面，送5包辣椒面哈。你们多买一点哈，不要买50片，50片太少了，吃的到心不到肚。咱们直接100片起拍哈，100片的话就2、3个人吃哈。如果说人稍微多一点吃，喜欢吃，咱们就直接买个200片。200片的话，几个人的话也最多1、2顿就给它吃完了哈。200片划算，算下来的话，1包才8块9，还给你们多送1包辣椒面，所以多买一点的话，它确实划算一点哈。买100片送2包辣椒面哈，手持豆干你们买100片，咱们送2包辣椒面，买200片给你们送5包辣椒面哈，会多送点辣椒面。辣椒面的话20克左右哈，这个是特辣，送的是特辣，讲解中链接送的是特辣，20克左右的辣椒面哈，很好吃哈，很好吃。来，给他们捞出来，这个豆干真的又Q弹又有嚼劲哈，吃在嘴巴里面Q弹弹，软软糯糯。你看这些豆干炸好了之后，哦呦，两面全部都是冒点小气泡，哦哟，今天这个豆干真的好软哈，软软嫩嫩Q弹弹的哈，拿回家去油炸、火烤、油煎、煮火锅都好吃。现在我这个是油炸，而且用的是菜籽油哈，你们可以用大豆油、花生油、猪油来炸都可以的哈。炸出来的话，软软嫩嫩，蘸上辣椒面来吃就非常的好吃了哈。
第一次来到我直播间，从来没有买过这个豆干，咱们拍一包去试一下哈。9块9的福利价格，给你们发走50片，一片算下来2毛钱，还送的有1包辣椒面，真的很优惠很划算哈。以前都是19块9哈，19块9、16块9的，咱们现在今年第一次9块9价格啊。你们喜欢这个豆干就直接放进去买就可以了哈，450。